各位，这是桥水基金的 13F 报告出大事了，你知道吗？桥水基金罕见的买入了特斯拉。桥水基金可是创办人瑞达利欧一手打造全球最大的对冲基金之一。如果你没听过瑞达利欧这个名字，你可能有听过一本比尔盖茨大力推荐的畅销书《原则》，他可以说是这个时代最传奇的投资人之一。桥水基金一直以来都强调风险平衡的策略，怎么现在会突然出手买特斯拉？这代表什么？今天我们就要来深挖这份 13F 报告的秘密，看看桥水基金到底怎么调整投资组合，为什么他们会选择特斯拉，以及这背后可能隐藏的市场趋势。而 13F 又是什么？大家好，我是麦门，这里是分享如何投资全球各大股市，不盯盘、不短冲，只赚大波段的频道。什么是桥水基金？为什么 13F 报告这么重要？桥水基金是什么？这家公司到底有多狂？时间回到1975年，那时候的达利欧还只是一个20几岁的小伙子，住在纽约一间小公寓里。他没有豪华的办公室，没有强大的团队，只有一张小桌子、一台电话，还有满脑子的投资想法。你可能很难想象，这家桥水基金最早就是从他家里的餐桌上诞生的。但时间快转到现在，桥水基金已经成为全球最大的对冲基金之一，管理资金一度超过1600亿美元。1600亿是什么概念？这比很多国家的 GDP 还要高，等于他手上掌握着一个小型经济体，随便买一档股票都可能影响市场走势。那这么庞大的金额，桥水基金到底怎么投资呢？这里有个关键，叫做全天候策略。这是达利欧的独门心法，它的核心观念很简单：市场涨跌是常态，但我们不能只靠运气赚钱，而是要让投资组合不管发生什么事都能稳稳的赚。你可以想象一下，你现在是一个餐厅老板，平常生意很好，但如果哪天突然来个疫情，客人全部不来了，那你怎么办？一般人可能会说，没办法啊，就倒闭啊。但达利欧的想法是，如果我能够提前准备，让我的生意不管在任何天气、任何情况下都能赚钱呢？所以他的策略就是不把鸡蛋放在同一个篮子里，而是布局各种不同的资产。如果经济景气好，他手上有股票可以赚；如果市场动荡，他手上有黄金可以避险；如果通膨爆炸，他手上还有大宗商品可以撑住收益。这样一来，不管市场怎么变化，桥水基金都能稳稳地站在食物链的顶端。那 13F 报告又是什么呢？这些身家几十亿、掌控全球金融市场的顶级投资人，华尔街的大佬，常在我们犹豫一档股票能不能买时，他们老早就已经进场布局好，甚至开始数钱了。就好像大考前学渣紧张的要命，学霸一副从容不迫的样子。那身为学渣，有没有办法偷看学霸们的作业，知道他们做了哪些布局，看看他们的资金到底流向哪里？这就是 13F 报告的意义。我们刚刚说了，桥水基金的投资动向足以影响市场，所以我们想知道它到底在买什么、卖什么，就是靠 13F 报告。这份报告是美国证券交易委员会要求的，规定只要是管理超过1亿美元资金的投资机构，每个季度都要公开自己的持仓，让市场透明化。这听起来可能没什么，但你仔细想想，这不就等于是华尔街顶级玩家的投资清单吗？换句话说，我们可以直接偷看这些超级大佬的操作。桥水基金最近买了什么？是不是看到什么趋势？他们卖掉了什么？是不是有什么风险我们没发现？他们的资金流向是不是代表市场要变天了？这些都是 13F 报告能给我们的重要线索。那这份报告要怎么看？普通人可以怎么用呢？好，这里可能有人要问了，这些数据这么多，我一个普通投资人真的能看懂吗？没问题，这里给你一个简单的3步骤解读法。先看新建仓，这代表这些大机构刚开始买进的股票，通常意味着他们发现了新的机会。例如，这次桥水基金新建仓了特斯拉，这是不是代表他们看好电动车产业的未来？再看加仓，这代表他们对某些股票更有信心，不只是持有，而是大幅增加部位。如果一只股票被多家顶级基金疯狂加仓，那你就要特别关注了。最后看减仓或清仓，减仓代表他们开始获利了结，
或者认为短期内没什么上涨空间。清仓代表他们完全不看好这家公司，直接出清所有持股，这通常是一个很强的讯号。用这3个步骤去看，你就能大致判断这些顶级基金到底在布局什么，甚至提前预测市场的风向。所以 13F 报告的重要性，就像是我们在考试前可以偷看学霸的笔记，看看他们怎么答题，哪里有重点，这样我们就不会走错方向。当你发现桥水基金这次大举买进特斯拉，你就知道这家公司很可能在未来几个季度有亮眼表现。当你发现他们减持苹果、微软，你可能就要开始思考，这些科技巨头是不是进入了高原期。简单来说 ，13F 报告就是散户理解市场风向的免费资讯，用对了，绝对比你自己盲目乱猜来得更有胜算。接下来我们会深入解析这次桥水基金的最新持仓，看看达利欧这位投资大师到底在打什么如意算盘。桥水基金大动作调整，新布局的关键持股有哪些？桥水基金这次的大动作真的很不寻常。达利欧的投资逻辑一向稳健保守，强调资产配置的全天候策略，但这一次他们居然在 13F 报告里做了大幅调整。今天我们就来好好拆解桥水基金最新的持仓变化，到底透露了哪些关键讯号。先来看最重要的新建仓的股票，这通常代表桥水基金对这些公司特别有信心，才会在这个 timing 切入。首先最受瞩目的就是特斯拉。要知道，桥水基金一直以来都偏好大型稳定的企业，过去也比较少投资像特斯拉这种高波动性的科技股，但这次他们却破例建仓特斯拉，这代表什么？2024年特斯拉股价犹如云霄飞车，却与其他科技巨头走出截然不同的路。当市场疯狂追捧 AI 概念股时，特斯拉却因电动车市场竞争白热化、价格战恶化，股价表现疲弱。全年交付量约179万辆，略低于去年，成长趋势放缓，使得特斯拉不得不更积极投入新技术与市场开拓，以确保未来增长。直到第4季，特斯拉抛出 Robotaxi 无人计程车计划及人形机器人技术突破2大炸弹，市场情绪才开始回温，股价逐步回升。这一变局正是桥水基金逢低进场的契机。趁市场忽视时进场，赌未来长线趋势。想了解更多特斯拉的分析，可以参考我们先前以为特斯拉只卖电动车这部影片。影片里面也能参考我们特斯拉布局的时间点。桥水选择在这个时点买入特斯拉，不仅仅是因为短期低估，而是因为它的科技属性。特斯拉不只是电动车制造商，更是一家跨足自动驾驶、AI、机器人、能源解决方案的科技企业，拥有多个成长引擎。此外，特斯拉的业务横跨北美、欧洲、中国，拥有较好的地理多元性，符合桥水基金降低单一市场风险、追求全球布局的投资原则。整体来看，桥水基金这次出手并非短线套利，而是基于长期产业趋势的战略性布局。你看到目前为止，光是分析桥水基金在 13F 的操作，就可以学习到平常没有思考的投资思维。但有没有办法更进一步？考试时可以直接参考学霸的答案，帮助我们考出好成绩呢？在投资之路上，我们现在运用超直觉软体协助你在盘中更顺畅的思考，大幅降低你的犹豫时间，及时的搭上顺风车，不用绑在电脑前面，电脑、平板、手机各种装置都随时打开来使用，不会看筹码，不会看背离，不会看撑压，不会看强弱，就让软体给你提示。桥水基金这次到底砍掉了哪些持股？桥水基金这次不仅在新布局上做了大幅调整，还砍掉了不少过去看好的股票。这些被砍掉的持股可不是随便的选择哦，他们背后到底有什么样的警讯？我们就来分析桥水基金这次砍掉了哪些持股，这些动作背后又隐藏了什么深层的市场信号？在过去几年，科技六巨头苹果、微软、辉达、Alphabet、Meta 与亚马逊一直是市场上的科技霸主，但在这一季，桥水对这6大龙头的持仓减少 17% 至 40% 不等，其中苹果的减仓幅度最大，达 40%， 即使是 AI 领域的王者辉达也遭减仓 17%。 这个举动背后原因可能有3个。第一，估值泡沫过大，桥水获利了结。
2023年的科技股狂飙，尤其 AI 概念让辉达股价1年内暴涨超过200%。这种涨势是否能够长久？桥水基金可能认为现在的股价已经过热，因此选择减仓部分科技股，以锁定部分利润，降低未来回档风险。第二 ，AI 红利正在分散，科技巨头不再是唯一受益者。过去 AI 风潮的主要受益者是辉达、微软、谷歌等掌控 AI 基础设施的企业，但现在 AI 技术开始渗透到企业软体、数据管理、自动化领域。这也是为何桥水基金转向 ServiceNow、甲骨文等企业级服务提供商，而不是一味死守6巨头。第三，科技监管风险升高，美国和欧洲的反垄断监管日益严格。最近，美国政府对 Google、亚马逊、Meta 的诉讼案一波接一波，甚至可能拆分这些巨头。面对政策风险升温，桥水基金选择降低对这些公司的曝险，以分散风险。除了科技股，桥水基金还大举减仓了防御性资产，包括宝洁、强生等消费必需品和医疗蓝筹股，甚至减少了 iShares、MSCI 新兴市场 ETF 和 iShares 标普500 ETF 等被动投资工具。原因可能有：第一，防御股估值偏高，资产需要重新配置。在过去2年，市场不确定性高，投资人偏好稳健的消费必需品、医疗股，推动这些股价涨幅超过市场平均。但当前的经济环境回稳，市场开始转向风险较高但成长性更强的产业。因此，桥水基金选择在高点减码防御性资产，将资金投入更具成长潜力的标的。第二，看好美国经济，市场风险偏好提升。如果桥水基金认为美国经济即将进入衰退，它不会这样减仓防御型资产，反而会加码。所以说，这项操作意味着桥水基金认为美国经济不会像市场原本担心的那样，才会选择押注成长型资产，而非死守防御性股票。除了减持科技巨头与防御型资产，桥水还直接清仓了部分持股，包括美光科技、超微电脑、高盛、摩根士丹利和美国银行。这些股票横跨了半导体业与金融业，这又怎么解释呢？首先，桥水基金会清仓美光与美超微，很可能是因为它们相较于辉达、AMD 等更成熟的 AI 受益股，竞争力较弱。美光的业务仍然受制于记忆体市场的周期性。美超微虽然在 AI 伺服器领域表现亮眼，但股价在2023年已飙升700%。桥水可能认为目前估值过高，因此选择获利了结。第二，金融业受困利率环境，未来成长缺乏动力。桥水基金清仓高盛、摩根士丹利、美国银行，很可能是因为高利率环境对银行业利润的影响。随着美联储可能在2024年开始降息，银行的利差收益将减少，加上贷款需求放缓，投资银行交易量低迷，金融业的获利能力面临挑战。因此，桥水基金选择完全退出，转向更有成长潜力的领域。在做总结之前，顺便提醒大家，我们超直觉软体114年首次超优惠活动，以订阅制的方式，让你随时可以订阅，开启使用权限，也可以随时取消续订，不用一次付出大笔金额，随时可以中断付款。3月3号到3月31号期间，只要抢到优惠名额，即可永久享有85折优惠价，还有专属的群主讨论。活动限时又限名额，可以在资讯栏里找到小帮手抢先卡位哦。总结桥水基金这一季的持仓调整，它的策略重点有3个。第一，减仓6大科技巨头，将资金重新分配到成长性更强的科技领域，例如特斯拉、ServiceNow 和甲骨文。第二，减少防御型资产配置，全面退出半导体与金融业，认为这些行业在当前环境下的回报不如其他成长型产业。这些动作显示，桥水基金不再是防御，而是积极转向高成长产业，押注数位转型与 AI 带来的长期趋势。这与2023年的避险模式完全不同，代表他对未来市场有更乐观的预期。但问题来了，桥水基金的判断是否正确？如果美国经济真的陷入衰退，或者科技股泡沫破裂，那么这次大规模调仓可能会让桥水基金付出非常昂贵的代价。而如果桥水的赌注成功，它将能够搭上新一波的成长浪潮，在市场上再次赢得先机。这招乾坤大挪移究竟是高瞻远瞩，还是有其他结果？2025年的市场走势将会给出最终答案。好了，以上就是今天的介绍。如果你对于某个经济议题、投资商品、人物故事或产业有兴趣，都欢迎留言给我们。
我们将会为大家整理出重要资讯，连带融入基本面、筹码面跟技术分析，一起来挖掘具有长期波段潜力的投资标的。当你希望在你达到财富自由时，身边能有人和你一起去游山玩水，别忘了把影片分享给他，一起往财富自由迈进，这样你自由且不孤单。辛苦可以一阵子，而不该是一辈子。不盯盘，不短冲，只做趋势盘，这是我的理念。我是麦门，我们下次见。